最近天气热翻了，不过也带来了商机。国内就有业者研发出可以测紫外线的变色鞋，还有业者用花莲的玉石纤维制造出能够降温的布料。你没看错，这双白色鞋一走到户外，马上变成粉红色。这么酷炫的功能，不仅让爱美的女士可以一鞋两用，神奇的是，这样变色功能还能帮你测出紫外线的强度。颜色变得越深，就代表它的接受紫外线越多。我们只能对强弱做一个辨识，没有办法像气象局这样说能够做几级这样。业者就是看准女性朋友爱美的天性，研发出七种颜色任君挑选。但如果您想要的不只是视觉，还要嗅觉享受。这款可以散发出香气的皮包也很吸睛，据说不管怎么洗，永远都有香味。而这细如蚕丝的纤维看起来跟一般材质没什么两样，其实它可是有降温功能。炎炎夏日，虽然我现在站在阴凉处，不过呢，衣服还是热得发烫。我们来测试一下，现在衣服是几度？答案是37度。在同个地方，如果我们用这件加入玉石纤维的衣服来测试，我们来看看降温了多少？答案是36度。里面放了花莲的丰田玉嘛，那你知道玉的那个比热比较大，所以说它摸起来就会有凉感。特殊的降温纱质原料让不少大厂趋之若鹜，业者也预估未来海内外至少有5亿元的商机。由这些特殊有趣的商品可以看出，只要是动脑玩创意，商机可是无限宽广。民视新闻郭淑明、叶纯豪台北采访报道。